这两天呢，一张不堪回首的童年照片在微博上举办的是如火如荼，穿古装的、囧照的、穿越剧、化浓妆，男生有也有点这个美人痣的、扮小丑、画花脸的。那么网上呢，这掀起的这股晒不堪回首童年照的热潮，也是勾起了众多网友关于童年的一些回忆。看多了普通人的童年照，大家是不是也很好奇明星们有什么不堪回首的童年照呢？那么随后呢，这个孙俪啊也是发布了自己小时候的一张照片，并说到呢，切，谁还没有一个过去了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再为大家盘点一下当红明星的童年照，看看大家还都能认出来自己的偶像是哪一个吗？小时候的葛大爷啊，头发还是很多的嘛，不知道是什么事儿让葛大爷愁的这个头上啊一根头发都没有了。圆圆的眼睛，肉肉的小脸蛋，吴彦祖小时候啊真是天然呆萌的好代表。儿时的周杰伦看上去可爱中带有一点点桀骜不驯，看来他很嚣张，爱耍酷也是有据可查的。真不知道这些明星的童年照是怎么拍出来的，怎么个个都是那么可爱呢？